白过周年庆，很多民众或许都有这样的经验，一走进化妆品区，有柜姐就会拉着你不放，哎，先用这种送赠品啊、填问卷各种方式，就希望把你留下来。结果高雄这一家百货就有柜姐出奇招了，只要客人填写日期就可以拿到赠品，但小心，这恐怕是个陷阱。百货公司周年庆，消费者万头钻洞，专柜小姐抢业绩。不过有看过这种新手法吗？日期就好了，日期哦，为什么要写日期？我们是客人，后排的地方写日期。柜姐眼明手快，拦住客人，立刻出手，填个日期就可以拿赠品，不留姓名资料，客人立刻上钩。此时小姐以迅雷不及掩耳的速度，拿出眼膜贴在你手上，开始推销产品，就像是强迫试用。然后我们今天还有这个，你也可以一起付位。眼膜试用完，换滚珠笔帮你涂手涂脸，男生也不放过，填个日期就能留住客人。就有消费者抱怨，一不小心就踏入陷阱。我日期写下去的时候，他那个眼膜就突然很快速的附在我的手上，然后手就按住。他本来是要想走，可是他就说你就体验看看嘛。那一敷呢，是让我觉得应该是蛮小人的啦，因为以为简单填个日期没什么，却可能变成冤大头，抢客花招循序渐进。火辣柜姐一看到客人，立刻递上赠品，或填抽奖券留住客人，或是快问快答吸引人潮。马上的，我们带礼物全部拿走，大家还没拿到礼物的时候请举手。礼物永远是消费者的最爱，免钱赠品人人要，但要留资料就会吓跑客人。因此这个揽客新招，填日期看起来无害，却可能是柜姐引诱上钩的第一步。记者蔡双吉、高梦柔高雄报道。